进来的就是你劈出来的啦！你要将家己的查某囝，甲伊送去酒店，送去花客，你这个未见笑的查某囝！小等下，你是不知，你是不知我有听风哟！隔壁的阿辉兄弟，当天苗可丽小姐给他拍拍过来，谢谢。大家好。朱姐，朱姐，这个也不介意哦。拜托啊，这个单位十五岁，唱到即马，较早小花龙唱到变花花旗。来，一张唱偌济？我一张八百。好，来来，这6000摕去，紧来，紧等去困吼，紧来去。哎，拜托的，毛较少的来者。拜托的，帮忙哈。你看那时间还无够长，你讲。喂，你无够长去查票啊？你听。阿帅来安排，朱姐，旅日红哥先来拍拍关系，白冰冰小姐，谢谢。你的关系介绍你是我小妹，不敢讲坦白，虽然是一直暗坎心肝感觉真难过，因为我点在我多最需要是走日本回来，日本回来，まだ日本回来嘛是这一块而已。あのね、あのね、まだまだありますよ。あれ新電話で、一台6000か贵、6000よ、あれ一台、来来来来、这差不多30000、便宜，免我走你落去。哎呀，够钱，够有较钱的啊，较钱的，系啊，较少货，较有气的，较有气的，像这敢那破地，头都贵的，啊有啦有啦有啦。我知啊，我知，拜你最苦当的，苦当你也坐过，又去的，你不拜托的，拄好在陪三个啦，你也坐咧，你坐安尼有当徛咧，坐咧感谢我咧，你先讲我坐安尼哦，较紧的啦，又去又去，一坐啦，啊，隆重来介绍三个新人，体格非常好，大家欢迎 Ice Lady 拍破咧，来卡咧，哪有靠我等的啦？签起来，拍婆啊拍婆啊！我跟你讲，我袂动的啊！啊，安那你？你随个签约签的，这三我袂来。你三你袂滴？拢袂啊！你头路我头路安尼过了10000几，拢赢去啊！不是，来，即摆拄好赢到剩钱尔，我这三个要签起来，来来来，什么人能做主？
算要签起无？无啊，这个人是咧创啥？伊是有咧开电影馆，还是咧电影公司、电视公司，还是唱片公司啊？不，我是干呐吼，福建啊存钱尔。哦，啊你无电视台，你唱片咧创啥？我跟你讲，我今仔日来，你要开啥，我就开啥。哦，安尼哦。嘿，新来还有新点点。有影。可能要开电视公司、电影公司、唱片公司，我拢我开无紧。我跟你讲吼，就算讲吼啊，无其他头路通做，我跟你讲，我酒店过了十间，来过咧酒店这三个来去，绝对红牌大赚钱。小蛋呢？你咧讲什么笑话啊？啊？这三个你共撮撮去酒店哦？哎呦，这个脚这么长，到去酒店？你卖我去？哈？喂，黑狗片啊？哎，你来知影我少年时阵的外号叫黑狗片啊？我著改姚片。你讲你真的是杜拜买回来，是一暗杜几拜哈？我是叫你拍到后你叽叽叫哈？你有要紧无？你家人？什么？在倒位？家人的陈了港。陈了港，我知影。我头一摆拄到你，你甲我讲你就是当地上届大妹，讲你叫做黑狗片啊，这样我哪甲你熟悉？一世人绝对幸福就无问题。结果我唔知影戆戆去让你骗去，你哪有遐上大妹？结果你一杯阿囝尔。哎，这先别讲出来。我意思是讲，啊，你是谁？我去探听啦，讲你无大妹，讲你是细妹啦。不，你咪认得我哦。你是？我乌龟巧啦。乌龟巧是门口口的咧。不呀，我叫伊叫做乌龟巧，因为我已经变作伊啊。我甲你讲哦。啊？你敢知影？你这个薄情佬，想到当初，你是一时好玩。但我是一辈子的悲伤，你给我放手，害我大巴肚，不知要找什么人来讨这件代志，我嘛无得找你，巴肚一日大，我嘛不知要安怎，结果都生这三个出来啦。小蛋嘞，我已经想到了，迄天是圣诞节，你叫我演白雪公主，你要演七矮人。当时你还敢讲圣诞？但是我即摆想要请三个，要来去发展到未来上好的这个希望。我拄仔安尼讲，你还去听无哟？黑狗撇啊！这三个都是你撇出来啦！你要将家己的查某囝给伊送去酒店，送去花客，你这个未见笑的查某囝！小蛋嘞，你是不知？你是不知我有听风哟？我来背个背外句，你知吗？但是我怎么敢那存钱尔？你来讲，唔知是事实还是安怎？我就是要签三个啦。无肯，唔是无肯，唔肯。真正这件代志嘛，唔是干那我就会当做主啊。啊？你爱问阮翁的同意。恁翁？是。昨日打电话叫伊来。老公。喂，即摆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啊，等你散步就演阮翁，你是咧安怎样咧？喂，演得怪怪哩。我甲你叫老公，你爱叫老婆，老公。老婆，什么代志？我就感谢你。当年你拢无计较讲我带三个囡仔，你吼安尼真辛苦，单位去卖你都像油肉牛肉做的苦涩汤，来饲这三个囡仔，我生有在条饲到这大汉。真正拢是你的功劳，紧甲爸爸谢谢一下。谢谢阿吉爸爸辛苦把我们养大。阿弟哥，生的请一边，用的功劳较大天，但是爸爸承担一下。喂，你今仔个还阁有迄个面，我甲你讲，今仔就是因为我甲冰冰，我爱冰冰，所以我一定爱莲花洗盆。西盆啊，莲花，哎呀，西花莲盆，西花莲盆，一定爱莲春秀花莲盆，哎呀，一定爱莲盆西花啦，阿弟我知啦，爱屋及乌，谢谢。所以我咧讲吼，现在这个家庭，现在我来行你，某我行你，嫁我行你，希望你当好好照顾着因，阿弟我要来离开着这个家庭咯，再见，拜拜。不用的。阿哥，无论安怎，我这世人吼，人讲吼，拢自我上艰苦的时阵，都是对你啊。我一定拢要对你，甲你对调调啦。你只要要甲我对调调。我已经甲你抱你放了抱你十年啊，无是要安怎？是，各位亲爱朋友，咱有看到无？前啊，甲女性，伟大女性，伟大妈妈是我生啦。感谢啦。
我知啦。因找新环境来做成无聊的命运，满面的胭脂水粉打扮成青春，上舞台表演伴唱，因人的分笑温温。因为我点在歌不怕来，相依为命，浪波波。